付钱了解了。戴咖啡色渔夫帽，穿迷彩外套，低着头一语不发，在亲友陪伴下走出分局。他是艺人王童，本来在宜兰拍戏，立刻中断工作，火速赶回台北，因为他的丈夫艾辰竟然坠楼身亡。夫妻两位在新北市芦洲的租屋处拉起封锁线，警方到场时一眼就认出艾辰的身份，但人已经明显死亡。有重物摔落的声音呢、啊？我是听到砰一声跑出去看吗、啊？我撞到，我没看到，不敢进去，不敢靠近了。艾辰前一天就透露心情不好，但因为王童要到宜兰工作，找了两位教会朋友陪伴艾辰。早上十点多，艾辰独自一人在房间，教友以为他在休息，下秒却听到奇怪声响，进屋查看时已经来不及了。谢谢啊，谢谢。一样低调，不愿回应。不止王童的妈妈跟哥哥来分局做笔录，陪同的艺人还有他。一头金发艺人李明一结束笔录后快闪搭车离去，事后也在脸书发文跟艾辰道别。就在王童一行人陆续离开，赶到板桥殡仪馆，一名背黑色背包黄色上衣的女子掩着面低着头过马路。她就是最后陪伴艾辰的其中一名教友。艾辰坠楼的原因到底是什么，警方得要进一步厘清。不止亲友难以接受，噩耗也震惊整个演艺圈。 TVBS 新闻玲珑市傅定华、李学伟、吴玉雅 SNG 小组新北采访报道。来哦，进来进来哦，马来西亚的美食参考看看哦。亲切叫卖自家料理，这是艾辰2017年开设的美食品牌艾乐沙。只是受到疫情影响，餐厅生意一落千丈，背后大大写着创始店的西门店，今年四月底已经熄灯说再见。那这东西大家也觉得说很奇妙，为什么三个月才熄灯，现在又有新商品？对，不放弃嘛，人生就是不能放弃，要一直拼下去。其实要熄灯，其实也是很多的不舍啊。艾辰今年五月受访，持续散发正能量，但背后其实满满哀伤。毕竟品牌全盛时期有四间店，五年内却遇到三波疫情，不止熄灯亏损300万，还贷款了500万元，现在只剩一间庆城店。最快什么时候还？其实，目前没有想象那个耶，因为如果其实太多去想说我什么时候还完，什么时候还完，其实会增加内心的负担跟压力。我反而就是觉得就努力做，我相信很快就会付完的啦。你好，这是我们海南鸡饭的便当。我们海南鸡饭的便当，谢谢谢谢。餐厅业绩掉，艾辰不得不让餐饮转型，除了跟量饭店合作推海南鸡肉粽，还会亲自上街宣传便当。即便艰困，面对每个人都还是乐观笑眯眯，报喜不报忧。各界的银行啊，一些公司啊，就是因为直播这样子一直打电话进来订啊，打电话进来说，哎，艾辰很可怜，我们要来订便当。或许压力都埋在心里。曾经访问过艾辰王童夫妻的艺人郭靖，则正好也宣布副业餐厅再拓店。会担心疫情影响吗？因为刚好我们的卤味也是可以就是外带方便的，所以目前其实是不担心。当然会紧张，可是我看到，因为我平常还是会有一些巡回的动作，然后看到还是有很多消费者在排队，所以其实感觉上我觉得还不错，蛮安心的。郭靖坦言选点最困难，而被问到艾辰的噩耗，他感到震惊，但因为没私交，所以也不太清楚对方餐厅营运状况。病毒肆虐，不仅演艺工作，经营副业也得战战兢兢。 TVBS 新闻陈荣祥、徐婷台北报道。天前 po 文感叹，艾是人世间最难的功课。过往他都会在粉专发自拍照，和粉丝分享人生体悟，但近期贴文略显忧愁，说人生就像梦一样，真假难辨。没想到17号就坠楼身亡。艾辰过去在选秀节目获得第二届冠军，同为节目歌手的朱丽静七月才因乳癌辞世，当时艾辰还发文悼念，没想到不到两个月就传出憾事。我们本来就是有约吃饭这些，然后后面也有要合作，就是想说艾辰他说有一档新的节目，就是要开音乐节目。他都常常上我们的其他节目啊，那录影都互动啊，互动很强啊，活泼啊，大家都好朋友啊，难过啊。曾是战友的傅琼英说，跟艾辰的约定无法完成，很悲痛。一起比赛过的林盈卫说，事情发生突然，还需要时间消化。节目主持人丽晶也发声，丽晶悼念艾辰，说他为生活真的好努力，我们都看在眼里。虽然应该骂你太傻，祝你一路好走。他其实一直都很努力。可是，在超偶呢，大家都要他搞笑，因为他蛮好笑，因为对他是胖，又要我跳舞。他很灵活，就有点像洪金宝，对不对？胖胖的，就是又会武功这样。然后你又唱又跳，脸不红气不喘，我就觉得说，
你这个人很有拼搏的精神。身为节目评审之一的黄国伦，上个月27号才和艾辰见面，两个人笑着回忆过去，大赞艾辰歌唱天赋佳，没想到才隔没多久就天人永隔，让新友们不胜唏嘘。TVBS 新闻肖明正、张启云台北报道。来感言一下，我以前拿冠军都没感言，今天就让你来感言。镜头前放闪，艾辰甜言蜜语，把舞台让给太太王彤，好好发表感言。5天前，夫妻俩在网络直播合体，而这画面只能成为回忆。家人很爱他，我家人很祝福他，然后我家人不管对我做什么样 的事情都是非常祝福跟支持。艾辰和王彤爱情长跑9年，在2020年7月28号登记结婚，当时艾辰还写了一篇文章形容王彤从交往到身体出状况后都对他不离不弃，远大于自己对王彤的付出。王彤也说交往中途的绊脚石让他重新看待和艾辰的感情，明白什么是不离不弃无条件接纳的爱。而王彤指的绊脚石就是2019年的感情风波。电话响起了，你要说话了，还以为你心里对我有想念了。挺过风波，好不容易修成正果，艾辰和王彤同居过生活。不过结婚满1周年，王彤曾经在直播上抱怨婚后的艾辰像是机器人，两个人在街上散散步那种很简单的幸福从来没有吧。艾辰按表操课，规律的生活日常让王彤哭诉婚姻中无法体验新鲜感。而艾辰的妈妈事后写亲笔信为媳妇说话，认为那是王彤在撒娇，夫妻俩都是想让婚姻关系更进一步。以前都说他是个牛粪啊，就是什么鲜花插在牛粪上啊，就是你看每个人都自己想自己的，自己就是自己有自己一套想法，但是各种滋味只有我们自己知道。艾辰的好王彤全都看在眼里，2周前才抱着艾辰一起合照发文庆祝结婚2周年，并且要大家像他们这样幸福。往后每个纪念日都将少了艾辰的身影，王彤打起精神处理后事，坚强面对一切。 TVBS 新闻综合报道。给我一杯忘情水，默默一夜不流泪，所有真心真意任他雨打风吹，已付出的爱收不回。嗓音唱进每个人心中。40岁艾辰是马来西亚华侨，20年前来到台湾发展，参加选秀节目拿下第2届冠军出道。艾辰从小就有音乐天赋，拿着奖杯站在天王刘德华旁边开心灿笑合影。艾辰6岁就会弹钢琴，在1997年拿下全马明日之星总冠军，隔年模仿刘德华全国大赛获亚军，不止歌唱实力受肯定，还跨界演戏。我家有钢枪，军队有军旗，是军队的命脉。把军歌当成流行曲在唱，艾辰演新兵日记，幽默搞笑又不失分寸，获得婆妈们期待。明明我真正无对你安怎，妈妈无要着你啊。身为马来西亚人，演本土剧，讲台语也是一流。艾辰不止横跨戏剧圈，主持更是一把罩。这个就不应该再问妈妈，你平常这个糕点的生意这么好，他都没帮你做，你没埋怨。能轻松掌握节目流程，和来宾轻松对谈。艾辰不止在演艺圈崭露头角，还把触角伸餐饮业，但受到疫情冲击赔本经营。艾辰亲力亲为，却让自己累到心理生病。我们呢，应该找亲友3-5亲友呢，能够说说话，舒舒压。然后呢，我们最好能约着呢去山边、去海边、去卡拉 OK、去唱唱歌。爱唱歌的艾辰离开人世，原本和老婆王彤、阿修罗等好友组87乐团，要在下个月24号西门举办艾辰来台20周年演唱会。如今少了主唱，也让乐团成员失去最坚强的战友。TVBS 新闻，肖明珍、张启云台北报道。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